艺人侯昌明与妻子曾雅兰结婚多年，育有1子1女，一家感情融洽。夫妻俩不但十分节俭，也善于投资赚钱，更被媒体直击过开保时捷休旅车回内湖豪宅，财力相当雄厚。而他之前也不藏私分享理财计划，强调自己因为坚持这公式，才能让钱不会被乱花掉。据苹果报道，侯昌明曾开着要价283万元起的黑色保时捷休旅车，回到位于内湖的豪宅，邻居还包括天王吴宗宪及罗志祥等人。据了解，该豪宅每坪约125万至135万元，每户约70至180坪，预估其房子总价超过1亿元。对此，侯昌明也曾回应，省吃俭用就是想给家人好的环境。以前老婆跟他一起辛苦过，当时就曾承诺将来要让老婆过好日子。而侯昌明多年来靠活动和代言赚钱，加上节俭的个性，收入多拿去投资股票和基金。约6年前就曾自己透露其资产已达7000万元，但他投资也不是一路顺利，不但投资股票失败过，2008年还因金融海啸惨赔数千万元。不过，侯昌明也大方分享自己的家庭资产规划，股票占6成，房产占2成，基金占1成，其他储蓄与现金部分占1成，并坚持执行收入储蓄等于支出公式，借由强迫储蓄，让手中没有太多现金，自然就不会乱花掉。